佛上表法恩典。為什麼？一、生老病死，六道輪迴，哭來笑去，萬物帶不回。人生難得今已得，往生佛道機緣你眼前。世上本無迷悟人，無上甚深微妙法。你何愁不開悟？孝親濟人慈眾生，信解因果誓宏願，赦忘清淨念彌陀。一心西方極樂國，我想彌陀，彌陀想我，同生極樂國。二、南無西方阿彌陀佛。蓮花台上提醒世間人，右手表法勸大家要放下，放下貪、嗔、癡，快樂你眼前。左手現平等，平等大善人，大善人一生發心原諒人，佛說原諒人，菩提現光明。彌陀尊下蓮花根表明，大地一切與我同根生，時時發大願，好德又好善，心包太虛，量周殺戒，同生極樂國。三、南無西方極樂世界，大慈大悲阿彌陀佛。佛頂放光明，上供十方佛，蓮池甘露水，下供諸眾生。諸佛與眾生相差心分別，眾生人我是非念頭好壞分別多，生來好比唱歌做戲，戲裏戲外都要彩排，做錯同修快快悔過，悔過得生願，彌陀原諒我，我已知錯我知悔過，同生極樂國。四、一日念佛一日功，一日無念一日空，一念相應一念佛，念念相應念念佛。我念彌陀，彌陀念我，我願西方彌陀接我，同生極樂國。十方諸佛諸菩薩，願六道眾生冤親平等，情與無情，離苦得樂，花開見佛。成願再來，弘法利生，普渡一切輪迴眾生。